现在这个空压机的主机啊，到底是国产主机好还是进口主机好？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解答一下啊。咱们随着镜头先来看一下主机到底在哪儿啊？就是这个部位，空压机当中最重要的一个核心部件。很多代理商他会跟客户说，它是进口的，它是哪里的？现在的市场上已经没有完全绝对进口的这个主机了，也许它应用的是国外的工艺。国外的这个品牌，但是生产基本上都是在国内。真正的国外的这个主机装在咱们的空压机当中，它的价值会非常高的。但是这个价值可能已经不适合一些中小型企业了，都是一些大型企业，用气量非常大的一些企业。只要是小型企业，甚至小微企业，基本上全部都国产化了。但是我要给大家讲什么呢？国产化并没有不好。而且现在国产的空压机已经做得非常的棒，特别是主机啊，已经产气量能满足各个工业的一个需求，所以你不要去管什么进口也好，还是国产的也好，适合你就是最好。